感觉拍这部戏很辛苦，然后看网友的留言，全部都在许光汉好帅。我不想被讲漂亮。有网友讲，有讲。嘉燕不要难过，你绝对是我们心中又美又幽默的女神。而且我去看《阳光普照》的时候，我跟他说，我说好巧哦，你跟我阿妈放在同一个地方。对，这是我 Q&A 讲的话，我想也太巧了吧。有跟阿妈打一声招呼。喂。柯佳嬿、许光汉想见你，一集比一集精彩，学校生活也是一大看点。最新一集中，许光汉被女生告白后，竟然讲出这种理由来拒绝，真是死屁孩。同学，请问你可以再说一次你的名字吗？我叫蔡文柔。哦，你姓蔡啊？嗯。哎呀，真的太可惜了。我妈从小到大都跟我讲说，绝对不能跟姓蔡的人在一起，因为算命的跟她讲啊，我这辈子如果跟姓蔡的在一起的话，我会折寿的。你在跟我开玩笑吗？你现实中拒绝女生已经那样拒绝吗？不会啊，我觉得她太直接了，你姊妹太直接了，我应该会更婉转的一点去讲。我希望还是可以保持一个朋友的关系了，不要那样讲，她讲说谢谢哦，不好意思。可是如果她喜欢你，你没有很直接拒绝的话，会给人家希望的误会。我当然还是会。让他明白我的意思，像是我一直在讲不好意思，我可能就是真的不好意思，多一个真的。真的。那现实生活中，施柏宇跟许光汉，哪一个是比较像你的？我回答这个好吗？可能是不得已的选择。没有，因为他们两个个性很不一样，一个是很直接的，可是莫俊杰是很默默的。陪伴那种倾听，虽然他听力不太好。而许光汉粉丝越来越多，比起回复私讯，他更喜欢当面感谢。我很感谢他们的喜欢，但是因为有时候讯息的量比较大，然后我又不想要只回一个或者是什么，所以我会觉得就是，除非真的他们有来，然后告诉我说他们很喜欢我，然后或者是对我的爱怎么样，我才会就是。当面我回复他，我比较喜欢做这样的事情。所以你会不会常常为了要去想可以分享些什么，然后有点头痛？对，因为我其实觉得私底下也没有什么神秘，就是有时候也蛮无聊的，所以我也有时候也不知道跟大家分享什么。我会用社群软体，但是我没有到那么热爱，我没有说不行就是会怎么样，我可以一天不用手机的那种。但是我觉得我有让自己在。努力的去经营社群平台，社群提升吗？有点了，听了两个小时。